士林地院最近法官坠楼事件引发法官过劳的疑虑，而国民党立委吴宗宪就表示，其实制度跟任命都有问题，就连检察官也陷入相同的困境。那么更有曾经担任过法官的律师表示，其实最近案件数量增加了，但是法官的人数却是没有增加多少，也点出像是诈欺案件就有明显增加的趋势。台北的士林地院有法官不堪工作压力坠楼身亡，司法院长徐宗立发文回应，这几年来司法院多管齐下努力减轻法官负担，包括增补审判人力，争取修改中央政府机关总员额法，却遭到法官论坛网站打脸。数据指出，历届司法院长任内，徐宗立担任院长这七年只增加了125人，敬陪末座。更有从法官转任的律师点出，法官人数根本跟不上案件增加速度。107年的时候到台中，整个法官每个月要进行的案件，就是你必须要处理的新的旧的案件，平均差不多也要接近到100件。诈骗案件变成是全台湾法院的共同的问题。前法官坦言，诈欺案件明显增加，审理上也很复杂，呼吁想要减轻法官负担，前面调解制度和法制宣导相对重要。而有检察官背景的国民党立委吴宗宪也发声，直指司法改革很失败。不管是法官，不管是检察官，这几年过劳的状况非常非常严重。我刚分发的时候，一个月可能才30件啊，现在的检察官一个要处理100多件，品质有问题，人也会被他搞到累死。人民对司法信任度逐年降低，你就不要跟我说你的司法改革是成功。打诈不是只能靠警政署，大家这几年对司法部就很有意见，因为他没有帮了没有帮任何忙。法官坠楼让司法改革问题除了政治介入，民众对判决信任又增加法官检察官过劳问题。记者王子婷、刘纯为台北报道。